题啊、哦，这个文具加函数的这个范例，如何把这个后面三个栏位的资料串成一个我们需要的手机号码 ？OK 啊，方法当然哦可以有很多个啦。第一个啊，上面有提示，也许我们想到的就是，哎，你可以用串接符号加 REPT 加 LEN。可是如果说有些同学哦，可能什么是 REPT 函数没学过，什么是 LEN 函数没学过，那怎么办？可以先切到前面。工作表前面有 REPT， 那 REPT 其实顾名思义啦，其实就 repeat 重复嘛，重复 repeat 哪一个字，重复几次的意思。所以基本上哦，以这一题来看，他说销售量只要100给一颗星，200给两个，以此类推。哎，那怎么做？当然哦，你不是说自己把这个星复制贴过来哦，其实要做什么？一插入函数，游标先放在 C3 插入函数哦，然后呢，我们可以找到这个选取类别的时候啦。其实当然这边不止我们分的五大类函数，那我是把这边总共好像有九大类啦，我是觉得不用分那么细，大概可以分五大类就够了。那里面的话呢，最重要的第一个，我们先找到文字类的函数，文字的话就是基本上哦，它是针对文字方面要做的处理，它就把它放这一类。那其中的话呢，它按照英文字母排列嘛，所以呢，如果我要找到 REPT 的话，你可以看到 R 开头的 OK REPT 就出现了。啊，基本上我讲过哦，其实这边函数总共250几个，但是呢其实不用背说到底这个函数怎么使用的固定方法，而是说你要看哦，它其实跟我要什么 REPT 啊，底下有个刮弧，对不对？它其实就跟我要两个资料，一个是 test， 如果你看到 test， 顾名思义文字，给它什么要重复那个文字。那 test 记得哦，一般哦前后要加双引号才是 test， 前后要双引号才是 test，OK、okay、哈、哦。第二个的话 number times 的话次数嘛 ，number 的话应该就是一个数字，意思说这边给我数字，也就是第二个你要给我什么？给我一个数字，意思说重复几次的意思。哎，所以给他两个资料就 OK。他底下当然有一些说明，你也可以看一下。其他还有什么函数说明啊？如果你不太清楚，这边可以点下去，那、啊、它会跳出来 ，REPT 做什么 ？OK， 你可以稍微看一下。不过哈、哦，它这个说明其实写的不是说非常好的，因为它是好像是直接翻译过来的，所以有些时候大概知道一下，看一下就知道了。OK 哈、哦。然后呢，我们第一个按确定，我大概说一下。test， 哎，你要重复的资料，那我们大概几个方法，你可以直接打这个星号放到双引号里面，或者是干脆直接点这个 C1 也可以，就把资料带过来。所以你会发现哦，你点了它之后，它会把这个星号帮你带过来，然后在右边会出现。所以基本上你打这个或点 C1 都可以 ，OK 哦。所以我们点一下 C1， 哎，重复这个星号，那几次呢？哎，根据什么销售量来决定。所以呢，你点了它，你会发现哇，底下结果会有158颗星。可是我不是158颗星啊，我要是每100笔给一颗星，所以除以多少？除以100。那后面的话会出现 1.58。那实际上当然哦，你会发现那是 1.58 颗星，不是，它还是一颗星。哦，不过其实理论上应该。按确定这样其实已经可以了 ，OK。只是说如果比较精确的做法哦，最好是什么？可以把 1.58 的.58拿掉，因为星号就一定会是整数，我不要小数点 ，OK。如果我不要小数点的话哦，特别注意哦，你可以直接怎么样，在这个公式外面哦，再包一个取整数部分就好了。那整数的话哦，在那个Excel 里面有个函数叫 int 就 integer 就整数的意思，就是我只要取整数部分，哦啊、最简单的方法你直接这边打 int 很好记 ，int 前刮弧，然后到后面的部分加个后刮弧，意思就把它包起来就对了。哦，你会发现后面结果是吧？本来 1.58 对哈、哦，那现在这个时候呢就变1了，这样会是比较标准。可是这一题啊、哦，其实你。不加 INT 哈，结果也是对啊，只是说我觉得比较精确的，有时候做事还是最好要精确一点，不然的话有时候在这边 OK， 在别的地方可能不 OK， 好，所以这部分就是再加一个 INT。好，
按确定之后的话，那当然如果我向下填满哦，应该会出错。为什么？因为你向下填满的时候，会有个地方，它会自动增加一号，就是储存格有没有 C1 对不对？如果你向下填满，它的规则哦，只要你向下填满哦，它会自动帮你把储存格，只要是 C1 跟 B3 有没有？ 自动往下一个就帮你加一啊、哦，所以 C1会变成 C2， 还变等级，所以你会发现这边等级两个，然后呢，在这个的话呢会变成也加一本来 B3 会变 B4， 哎，那 B 这个地方其实 B3 变 B 是 OK， 但是 C1 不行啊、哦，所以怎么办呢？很简单，你直接在你不要让它增加一号的前面，一的前面加一个钱的符号就可以了。这个意思是说，哎。 我不要加一哦 ，OK， 你不要没事自动帮我加哈，钱就锁住的意思 ，OK， 按确定之后的话，哦，记得哦，在一的前面加钱的话，当然坊间书籍啊、哦，它可能在 C 的前面也加一个钱的符号，有没有必要呢？没有必要，啊，加会不会怎么样？不会怎么样，只是多余啊，啊，多余我建议哦，就不要加，啊、哦，因为很多人哦想说啊，我加了没事吧。 那其实意思说，如果为什么要加在 C 的前面，意思你向右拉的时候，它会增加。但是我只是向下填满的话，会影响是列哦，跟栏无关，所以你不用加哦，这一点可能要注意一下。在 E 的前面加个钱的符号，我看确定。好啊，这样的话呢，向下填满，嗯，这样就 OK 了。你会发现，哎，一颗星，两颗星。 这边是4颗星 ，OK 啊，这边啊这边没有的话就一颗星都没有哦。这个是 REPT 啊，你会发现哦，这边本来 C1 会变成 C2 有没有？哎，加了钱的符号永远都是 C1 了，它这边都固定住了。但是呢，这边的3也会变4，也变5 ，OK 啊，主要是你这边只要向下填满这个动作。 就一定会自动帮你把列号加一，这个是固定规则哦。哈 ，OK， 这个是 Excel 它里面自己会帮你完成的。所以第一个你要学习重复什么呢？几个星号？哎，那这个怎么换到我们综合练习？也是重复几个零的意思。哎 ，repeat。 那 LEN 呢 ？LEN 什么？在这边 LEN， 如果我想知道哦，这边有几个字的话，那你可以怎么点一下这边插入函数。 再用文字里面的 len， 这个函数是做什么呢？哎，它需要有一个 test， 意思就是说你给我一堆字吧，那我告诉你里面有几个字，哦，有没有传回文字字串的字元个数，就是意思说有几个字的意思。OK， 按确定，好，那我就给它什么？给它身份证字号，你帮我算一下哦，里面是不是10个字？如果是10个字，那表示对的。 好、哦、啊，你当然不是用人工去算哦，要按确定，然后向下填满，哎，有没有自动全部算完了？那当然我要 yes 对的话是10个字，不对的话是那个就是11个字，所以其实也许你可以做逻辑判断了。但未来如果你要做逻辑判断，在第一栏你可以再练习用逻辑 if 什么呢 ？if 这里面如果等于10的话，那就是对的 yes， 反之呢就是 no。 那就是打一个 N 好了 ，OK， 那你按一个确定，你会发现向下填满，哎，它帮我判断完了，有没有？那你可以用什么？用 LEN 算一下里面是不是10个字，4的话呢，那表示它是对的，反之就是不对的 ，OK 哦，所以其实它这里面的话，主要就是算长度跟逻辑哈、哦，那当然我们主要是这两个函数。 不过文字顺便延伸出去啊，文字函数里面还有几个很重要，像什么，像 MID 这个 mid 函数，这个 middle， 比如说以这一题来看哦，哎，这边的话性别，像这个也是还蛮常遇到的。如果我今天怎么样，希望从身份证字号的第二码，直接帮我判断出它的性别，哎，那这个地方你需要什么？ 第一个哈，你可能需要先把第二个字先取出来，再做逻辑判断。所以其实跟这个有点像，先取得第二个字，再把这取到的第二个字加上一个逻辑判断。判断如果它是一就是难，啊是二
叫反之，不是一，那就是女生了。哎，那这个该怎么做 ？OK 啊，所以工作里面其实有蛮多类似像这样的东西啊，你可能要分别把它完成。那其他还有像 left 取什么呢？取字的左边的字，跟 right 取字的右边的字啊，这个可能请各位再练习看看。然后这边做完之后呢，也许综合练习，看看有没有办法把刚刚的 REPT 加上 LEN， 就可以把这个问题给解决了。如果可以的话，那表示你应该对于那个 Excel 的函数啊有一定的概念了。OK 哈，这样才有办法说很快的把一些简单的事情哈快速的完成。那因为你要做报表的时候啊，有的时候就是你的报表里面哎就是需要某一个栏位，那你就把它变出来。所以呢，如果你要快速的产生报表之前，可能要快速的产生你需要的那个栏位资料。通常当然可能就是什么，像这个题目就是三个栏位变一个栏位，那未来可能是一个栏位可能可以再切割成好几个栏位资料。哦，比如说像什么日期里面可能要切割年月日，我比如说我要是日报表可能就要切哪一天，月报表可能就要切月，年报表可能就要切年。那当然如果这个资料你没办法学会如何针对资料去产生你要的栏位的话，那你就没有办法产生出你要的栏位，产生你要的这个报表的结果了。所以这个可能要特别注意啊，如何快速的可以把多个栏位的资料变成一个栏位的资料，这个试试看哦。那先试着练习 REPT 加上 LEN 试试看哦。